好，欢迎收看《荣耀华尔街》，我是林一佳 Lily。台股今天是开高走高，开盘上涨74点，中场收在11511点，整体大盘呢是上涨了205点。市场忧心疫情复燃，美国联准会是积极救市，也激励台股走高。后续盘势解析，现在有请我们的《经济日报》选股冠军纪录保持人，同时也是全台湾 LINE 粉丝人数最多、最受欢迎的郭哲荣投资长。投资长好，莉莉，各位投资长好。是投资长，台股呢在整理之后，今天又再度的强势哦。是啊，所以我今天先讲个股，好可以吗？好，那就是雪中送炭，今天是上涨5%嘛，再来是金砖四国跟近水楼台宣德都是上涨2%，还有旺宏上涨4%。董事长，你还有哪些标股？哦、很多标股哈、哦，最近股票不错啦。好、哦，虽然没有那个生机股来的标啦、嗯哦，可是我有所选择啦。好、哦，我的个性没关系的，好不好？讲多遍批评人家啦，只是说，我的股票真的还不错啊、哦嗯，真的跟大家讲。可是至少大盘方面，我们这次好像是如我们所规划的照着走哈。哦画线给大盘走，这样说有点夸张，可是似乎就是这样一回事嘛，对不对？好，真的蛮明显的，大家给大家看证据哈，来。好，你继续讲、欸。对，好。那今天呢，有两件事情要跟大家说。第一件事就是，投资长，你记得你从你有在节目上教过，就是从最低点报23点一路上涨的3200点以来，只要台股呢有打下影线。基本上呢，就会再冲出一波的新高哦。对，那昨天在经历那个时候，真的很紧张哎，尤其是平常没有在看投资长节目的人，就会不知道说，原来这是一个再创高的讯号。是，嗯，应该说在准备好买点，然后最后创高前的一个最后买进那个讯号。对啊，哦，这跟大家讲。对，但还好，这跟投资长说的是一样的哦。不但没有跌破上周五的最低点，也就是11244点，反而今天的台股还真的很强势哦。那第二。OK 的哈，第二件事呢，不要理我哈，我在整理衣服而已，我只有点强迫症。可以很整齐了啦。好好，你继续说。今天的第二件事呢，就是您在 Telegram 上跟大家说的，就是美国接下来要跟华为一起制定 5G 的规格嘛、欸對對對？真的是您说的那个金融好笑的部分哎、欸，那你觉得接下来会如何？对啊，你看打真的打假的，我同志们，你看我的节目，你就觉得看连续剧一样，我一直讲的。我说我是全台湾第一个，首位第一个跟你讲说，川普会在去年年底就决定要签中美贸易战协议的人。第一次看我节目的人一定觉得这个人在胡扯，所以我用逻辑思考告诉你为什么我可以知道那个时候他在年底之前，因为他打定主意今年要选举了。对，所以我的节目是有顺序、有脉络可循的。嗯，好，所以你通常你很多人不了解，说第一次看我节目的投资啊，你真的 LINE 粉丝人最多、Telegram 人数最多吗？我说你这个都可以上网去查。因为 LINE 这个像讯息都要发钱的，没有人会故意把 LINE 的粉丝人数变那么多，然后花这么多钱。哦、我都讲得非常之清楚。那 Telegram 人数也是 ，Telegram 也是全台湾我第一个公开的，都是事实、嗯。那为什么？我有时候我们是看得比较远，好、哦、看得比较远，然后未成风潮，造成风潮。所以我也讲的说，川普这些东西，这逻辑思考告诉你，川普今年是打假的。我一直跟你讲，所以说今年是标股元年。没想到今年的标股元年，我也对了、嗯，哦，对了80%。可是现在今年是标股元年，再加括号。标股生技元年，生技标股元年啊，哦，生技强的比我强的，比想象中强太多了哈。可是我跟大家讲，投资长我还是有所为有所不为哦，因为生技股我觉得有选择的哦，我有选择的，我投票我没关系，我大不了、少收一点会有，我也没关系，因为我觉得它一下来的时候很恐怖，是哦，包含合一哇，这个真的哇，解盲看起来很成功，可是它有很多有一些小问题，比如说。嗯比如说这个有人说，为什么他是用一些一级、二级的，不是用最严重的人那个，比如说脚已经有烂掉的部分，哈、哦，他选择的是病患，不是最严重的人士，哈、哦，所以他药效很好，可药效很好，他也说明了，他说药效很好，不代表拿到药证，哦，而且没有针对欧美人士这一块，哈、哦，比较少，只有8位受访者。当然，我要强调的是说，就短期技术线而言，是哦、如果你做短的人，的确，生技股你在这边，我觉得他的确你做短的，你有价差。哦，只是我作为身为分析师而言，我觉得个人不适合，那不代表就没有代表绝对对或错。我说摩托股也有人，也有分析师做生技股做的人睡大觉，是我这个人都照实讲，我的个性就是这样子。嗯，哦、我个性这样，说照实讲哦，讲这些东西，所以没关系。那只是说这个你要选对人，可是你绝对不要选网路上的素人。好，哦、我很多的呼吁，投资人觉得啊、这个轻描淡写是，你会发现我讲的是真的。我一直说过，这个要证券投顾业、哦、不是只有投顾业，要证券投顾业、哦、才能当分析师收费做解盘。
哦，或者收费卖软体，我讲得很清楚，这都是一样，上课程也是一样。你看我呼吁完以后，你发现到很多的素人，哎，现在转成分析师了，哎，那是不是代表我们的呼吁是对的？我是想说，我很多事情都看得很远，哦，生技股我也是看得比较远，哈哈。那我这一次我觉得比想象更远，就这样，瑞德西韦是解药，哦，那时候很多人都不相信我，哦，对我必须承认，我就是当时的那一天，你就相信我，对不对？就连现在已经有药证了，有人还说哲哲你没有说对，我也不懂他们的逻辑在想什么，哦，这已经拿到药证了嘛，对不对？好，哦，已经拿药证了嘛，这个哦，这个东西我们都尽量讲在前面，好不好？我就说没关系，我们是看比较远。那我的意思说，我逻辑思考，你到最后发现到我跟人家就是不一样。这就是你要看我节目的意义目的嘛？好，为什么这样讲？啊，我说全台湾只有我讲说三月十七号是最低点嘛？对，好是最低点，好不好？我知道，同学你很痛苦，你知道你不想要听我在臭屁，可是我一定要放一个重播，我快点放，快点结束，好不好？因为我要接下来跟你讲明天选择权结算的那个日子，好不好？ Okay, okay, 好不好？我们赶快来给大家看一下，等一下啊，哦，来。所以我们赶快看一下，因为有些人新朋友嘛，我每天都有新的朋友来看我们节目。对啊。好，所以你看一下，我这个最低点是什么时候？刚才那个丽丽可以做最低点三月十九号嘛，对不对？对啊。我三月十八号就见证了预告说三月十九号今年最低点，因为我们要怎么样？我们要相信国安基金。我昨天还说 ，Don't fight the Fed， 不要跟主管机关对坐。好，哦，我就跟大家讲，人家不是净空令解除了，你就觉得说要去做空的。哦，你看今天来这一手拉起来了。好，哦，那你看画面给我，我说 Don't fight the Fed。我说过川普要选举，那你也 don't fight the Fed， 你看为了选举施压 Fed 宽松再宽松，有没有？既然说要买公司债了，哇，公司都不会倒了，不止无限 QE，还印钞票给公司。对啊。哦，不止印钞票给民间，还印钞票给公司，你说这公司怎么会倒？股价公司不会倒，股价怎么会崩？你去想一件事情好不好？僵尸企业我知道，你知道说很多，可是没有，你不需要去愤世嫉俗去想这些东西。我等一下跟你讲个小故事，好不好？我讲一个有关四海游龙的创办人的故事。四海游龙，对，四海游龙，好不好？你认识的吗？你可能没听过，可是你会觉得故事很有精彩性。我等一下跟你讲，你不要去愤世嫉俗。好，来，我们先来赶快看一下这个跌158点，好不好？好，我们来看一下跌158点，下影线嘛，是不是？是不是下影线100点就抓到了？对，是不是讲过？啊，你看啊，哦。5月25号，我公开讲的，我把秘密公开跟大家讲的哦。昨天上礼拜五，我还直接，你有夸张是什么？我还直接在7点多盘前先讲，你有印象对不对？你有我的 Telegram 对不对？对。哦，那我们跟大家，你看啊，哦，这边我们粉丝有22662人，没错，全台湾最多的，这个是最多人的财经频道，这是实话了，好不好？大家好，我是郭哲龙，哦，那为什么这么多人？因为 我比谁都认真啊，同志们，我凌晨2点写文章，1点写文章，3点写文章，4点写文章，5点写文章，凌晨6点写文章，清晨7点写文章都有过。哦，时间是无法预测的。我就是个工作狂，我就很喜欢股市，因为我觉得在这边获取莫大的一个成就感。嗯，哦，因为你去看一件事，这一波谁预测得到这些东西？823点上涨3200点，我告诉你，台股只要有怎么样？留下长达近百点的下影线，那么当天就是台股波段低点。好，那你看哦，那一天是什么时候？刚才说过是6月12号嘛，盘前你看果然留下影线。嗯，那这几天你还不买，是你还紧张啊？你礼拜五就进场的，你礼拜一还可以进场，你都不进场，今天你还可以进场啊？因为你离低点还是有一段距离啊，1142点，对不对？哦，这我跟大家讲，有没有？来，这我一跟大家讲，他们看清楚，来这一波。都是一样嘛，这个最低点1244点，好，更正1244点，这一波最低点你自己不买的啊，昨天你也不买，今天你也不买，你要错过几次低点？投资者，你要错过几次低点？这是我一直跟大家讲，所以你去想看你要找的分析师，好不好？我不要去事后问马后炮去跟你讲这些东西。好，那我也讲的，我说哎。莉莉，我们是拿出证据来说这个最低点，我预告前面，而且是全台湾第一个讲的哦，第一个讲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还说我要看重播。好，这一波最低点不止3月19号这一波最低点，也是下影线158点。我在前一天跟大家讲，3月20号还再确定一次是最低点，3月19号嘛，再来一次。你觉得很多散户想不想这一天进场？当然是想，当然是想啊。投资表我说过了。8523点是最低点，再来10次最低点，你也不会进场，因为好多次下影线，你不进场。实话啊，这逻辑很清楚嘛。你的最低点跟我最低点定义是不同啊。我的最低点定义是再来一个相对低点，我就要进场了。哦，再来一次8523点，我反而不进场。所以不必要骗自己，再来10次8523点，再来一次金融海啸，你也不会进场，因为那时候非常恐怖。可是再来一次波段低点，再一次下影线白点，你可不可以进场？你可能也不会进场，因为我已经公开呼吁，你还没进场。逻辑是很清楚，
第三个，我们的逻辑可以告诉你，八二三点是低点。我们来看重播，看很快，这三月二十号没错吧？嗯，一万七的点阅率没错吧？哦，我们加我们的，这是有字幕版本的，加我们没有字幕版本直播，就现在这个直播的版本，对不对？对，加起来每天都三四万人，很多。好，你去看一下多不多嘛？好，都可以见证。来，五四三二，听一下，最低点就在三一九这几天，只是今天谈更多，然后国安基金重点是关键进场的。所以今年最低点就是三月十九号这几天，刚好三月十九号，八五二三什么时候？三月十九号吗？哦，这个说不定我会讲很久啊，真的讲很久啊。最低点就是三月十九号这天啊，八五二三。当这个一个行情扒我两三次的时候，扒到我受不了的时候，哦，认错的时候，这行情拉起来。我会常常错，我有常常错的时候。重点是我可不可以逆转胜？重点是我可不可以逆转胜的时候？连股神、连巴菲特、连很多人都有错的时候，重点是我怎么样逆转胜？我怎么样逆转胜？我叫你要现金，我叫你说你还有资金，你可以再加码，有没有？你看啊，你有资金再加码，我叫你要怎么逆转胜？哎、欸，我说现金买股票，我知道你们那时候很恐慌。我那时候现金，我还讲说定存跟台湾五十的观点，我好多人听不懂，嗯，真的很多人听不懂，网络上还去骂我，我说你们真的听不懂。我说我在股市中，我是知道，我确定我过程在股市中可以求生存，我才来当分析师。我很多事情我都讲在前面。我很多事情，你不要看我小个动作，你有时候觉得，哎、欸，莉莉讲话，我在用这些东西，对我的确有点强迫症。可是我每件事，我就是要做得好。我对会员朋友们，我每次都这样讲。好、哦，对，就看莉莉干就很开心。哦，投资长，你连这个疤都换了。哦，对啊。哦，我也是说，我们不得不说了，因为我们其实很多人已经反向，我们连疤都很像。有人看一说，哎、欸，这个老师是不是摸我头骨的？好，因为觉得疤都很像，红色的。我说，那我们改一下好了，好，我们改一下好不好？好、哦，我们做的很多事情，其实很多人都会变成反向，那没关系，我会想成英雄所见略同。好，因为我觉得投顾业嘛，好，大家都同事嘛，好，大家都同个行业，大家都很辛苦。可是我会想要精益求精。我做的每件事情，我都精益求精，我都讲在前面，跟你讲我的一个思维是什么？八二三点是低点，下影线最低点，下影线打白点就是低点。哎、欸，这我逻辑都有思考在前面，对不对？是。你会发现也有人在讲，可是你可以看到，就是我郭总讲在前面，我就是跟人家不一样。好，那我知道有网友有一个问题说，投资长你也说过技术分析你不太参考，可是你最近讲下影线白点，那为什么？哎、欸，我就是说，那你话就听一半。为什么叫话听一半？同没有？我讲过一件事情的，我讲过什么事情？我说技术分析要参考，可是你不要全部参考，你要配合筹码面，配合技术面，配合技术，配合一些消息面，对不对？對，我们这样讲，莉莉，我们这样讲，有、啊、好，那我跟你讲这一波为什么讲秘密好不好？你们去看一下啊、哦。这一波台股对不对？明明前一段呢、啊、杀下去的时候，又有下影线白点，有没有看到？这边也有啊，有，哎、欸，有，这边有嘛，对不对？嗯，蛮明显的嘛，对不对？对，这给你看，这波蛮明显，这有下影线嘛，对不对？这边有下影线，为什么还杀下去？这一波为什么有下影线就不会杀下去了？两个原因嘛，我说筹码面跟基本面嘛，对不对？还有心理面嘛，来，第一个三月十九号那一天，来，我教大家，好，是国安基金开始要进场的，对，大家知道只要一跌，一大跌，国安基金会进场，是，所以心里面得到一个安抚。所以不会怕了，了不会怕，所以卖股票，所以下影线白点都开始生效了。第二个，三月二十三号开始，为什么下影线白点也都有效？来看这个图，我说过是金融海啸，金融好笑，好笑。什么时候做的图片？三月二十六号。因为在前两天、前三天 ，Fed 宣布无限 QE， 以前只有宣布 QE， 说无限 QE， 你懂不懂？所以什么意思？来了，以前的技术线型下影线打白点没有下，是因为他没有搭上国安基金进场，他没有搭配无限 QE， 政府不论是台湾，不论是美国的政府，都是要无限救市，都是要一直救股市。所以以前的下影线白点没有效，现在的下影线白点有效。你要搭配技术线型，因为下影线白点有效，本来就是技术线型，告诉你是利多了。是，可是它只是个几率，技术线型有时候是告诉你几率而已，嗯、其他只是参考。好，那你要搭配心理面加筹码面，心理面国安基金有进场，筹码面国安基金要进场，加上无限 QE， Fed 美国 Fed 要救市，所以从此以后下影线白点这边都一直是多头，都是买进、嗯。有没有跟你讲这东西啊？你知道为什么不讲？因为。当我的会员朋友很幸福，照着做就好了。我为什么每天要跟你讲那么清楚？你久了就知道我过程有没有料。你觉得我很臭屁，没有错。可是你知道我花了多少心血？所以你去想想看，你要怎样分析师，好不好？我意思说，你去想想看，你要怎样分析师。有些东西
是天分加努力，好不好？嗯、我一直跟大家天分加努力。虽然你觉得他很臭屁，可是很多人觉得我很臭屁，可是他不得不看我节目，因为只有我跟别人讲的不一样，讲的非常的不一样。我每天花十几分、四十分钟时间给你解大盘，因为什么？因为觉得大盘对，股票就对了。好，唯一错的，我跟你说，唯一可以硬要说我的是，现在生技股真的比我想象中很强。哦，连哲哲我都快受不了了，快受不了了，我都想进场了。我告诉我自己，不行不行不行，好，不要那么快就违背原则，真的要违背，我会跟你讲因为什么，好不好？原则上不要，我就不要不要。啊，你说我要去做空，我也不要啊、哦。我跟大家真的违背了在拍特别节目啊、哦，在违背在拍特别节目也可以哦，因为趋势是往上的，我也不想做空，好不好？我跟大家讲，好不好？当然也有人去做空生技股，这个美国人我都尊重哈。我说我的个性是这样子，好，所以我说逻辑很清楚，对不对？好，我再跟你讲明天的一个的方向哦。好啊，有讲个特别的一个方向，这个没时间讲了哈。选择权，我今天我刚才还骂了一下助理啊，不好意思啊、哦，练一下，不要说练一下，练一下的助理哈、哦，还有研究员。哦，怎么这个选择权真的还假的？这是周选择权未平仓哦。来，我跟大家讲，结果发现，哎、欸，不是哦。为什么不是？为什么说？为什么你知道周选择未平仓跟不是周选择未平仓差别？明天是结算日嘛，对不对？我说明天是不是结算日？我说明天是结算日，没错啊。啊，为什么说一万多口？我也是周选择权未平仓。我知道丽丽一定听不懂，周选择权未平仓，它的未平仓数量比较少。好、哦，所以为什么做16000口？为什么做13000口？难怪这一波今天可以涨200多点，我居然没有忘，我居然忘记讲这一点了。为什么？什么意思？为什么？好、哦，买权这边是买权，是我说过买权，买权会想要500000一下赚500万的人，都是属于什么小资族啦。哦，你是大户，你是有钱，你会想要一次押宝50亿，然后看可不可以变5000亿吗？你会做这事吗？不会嘛？压、欸、错你就变成归零哦。哦，你听得懂吗？会想要全部归零的，全部都不怕，我一次压到满的，好、哦，而且压满以后就对了，就大赚；错了就归零的人。是散户还是大户？散户，散户嘛，因为散户觉得压50000、10000没关系嘛。嗯。可大户不会跟你压50亿来跟你拼的、啊，那、啊、全部都没了。我50亿，我随便做一做，我就算我放在银行，都比一般人赚得多嘛，这是事实啊。嗯、所以做买权是左边是买权，去压以小博大，可以一次赚很多倍，是散户、嗯。散户想要做这么多，通常都是反指标。你知道吗？散户想要做这么多买权，如果买权越多的话是反指标，代表压力越多、嗯。如果今天买权有50000口，在11500点，我跟你讲，那他押宝结算来到11700点，他赚翻了，可能赚2倍、赚3倍。那这50000口的人，通通翻2倍、翻3倍，甚至翻10倍。你觉得大户会让这件事发生吗？不会。那换句话讲。买权越多口未平仓，压力越大，因为它不会让你以小博大，但懂不懂？所以数字越大，什么压力越大。可是这次数字大不大？ Okay. 以前结算前一天动辄30000口、40000口，我已经跟你讲了哦。好，今天只有16000，难怪11500点可以拉起来，甚至11700点，现在还没有公布最新的，也大概差不多只有20000口左右而已。哦、oh. ，好少哦，你听得懂吗？所以为什么这波会涨？所以明天也有机会再轧空啊！我再跟你讲啊、喔，我只能说有机会，我不会说非常大力。喔、我讲的每一句话都含几率的概算。比如说我说11200点，我就跟你讲说，我在那等你，我已经直接在那等你，你听懂我意思吧？11286点，哦哦，1286，今天讲话为什么1682点？我就会跟你讲说，呀，说对不起对不起，12000点，我就会跟你讲说我看好。哦、我在这边等着你，我就觉得这个轻而易举嘛，是轻舟已过万重山。12682点，我就跟你讲什么？一开始我跟你讲说遥指，我未来跟你讲有机会，我跟你讲说准备突破、嗯。所以你看我现在做这张图，我要归给你归日期。对，12682点，好、哦，火箭式喷出，要喷到12682点这个星球，哦，编号这个星球。然后投资朋友，你不要说突破了，投资你好厉害，我一切的一切预告在前面。我在跟你讲，这是无限 QE， 这个疫情人道方面是不人道的、哦、是我觉得在人道方面是不好的，可是疫情造成股市、嗯、造成史上最大的多头，就股票而言，你应该谢谢武汉肺炎，我讲的是实在话、哦、当然如果就人道方面而言，最好一次都不要发生、嗯哦、我要跟你讲是事实、嗯、所以无限 QE 无限上涨、哦、我讲话一点都不夸张，我今天已经跟你讲逻辑上的那些东西，我最后再跟你讲一些什么四海游龙故事。如果 YouTube 如果是中华台积电的投资朋友，你觉得喜欢我的话，你自己加我 Line 跟 Telegram， 你自己加我 Line 跟 Telegram 好不好？好，因为我们的片场有31分钟，
24分钟，我要先结束了。好，我讲得很清楚，好不好？好，除了这个，我顺便来跟大家讲，赶快来解大盘哦。解大盘最后我，丽丽，你可能要提醒我讲四海游楼的一个四海游楼故事的故事，好不好？我跟你讲这故事。来，那我们讲一下股票 ，GS 可能走长线多头、哦，好不好？ Okay. 因为它现在有三大利多，一个 mini LED， 一个 LED 嘛，还有什么？还有屏下指纹辨识，然后光学的一个声控的一些屏下指纹辨识，好。好哦、重点是屏下指纹辨识、哦、重点是说我要跟大家讲的说来这个他现在已经说屏下指纹辨识明年有新客户，我不懂他新客户的定义是什么是、啊、如果苹果把人家客户还说他之前苹果没有一个屏下指纹现在找他，如果他定义是这样子的话，那明年有收不完的单，那有没有可能、嗯、有可能的、哦、因为这几年苹果根本没变化，明年如果来个屏下指纹，我说为什么有可能，因为疫情的关系，你有看到每次戴口罩解锁很痛苦、嗯、那如果 iPhone 以后来双解锁呢，我可以看着我的脸解锁，或者屏下指纹解锁，或者两个都可以一起解锁，折一或者合在一起，是不是很炫？当然是很方便。那很炫啊，你就不用戴口罩，不用理它啦。嗯、那屏下指纹辨识，屏下指纹辨识又不会损耗它的一个萤幕的一个空间。是。那这样他说明年就有个新客户，他讲是不是 iPhone 呢？倒数两分钟。你要想一件事，那有可能就走一个长线大多头、哦。好。他会走一个超长线大多头，所以这个很看好哈、哦。我讲的股票都是一个超，都是比较长线大多头的。好，那你可以来回操作，其实很多股票像宣投，所以 GIS 你要注意一下啊、哦，好不好？这我讲的，我一切预告在前面。他讲的是明年，而且苹果订单有时候前年就可以知道了。哦，因为它产线的问题，它不会当年跟你讲啊，有时候几千万台以上的订单，好不好？另外，宣德偷偷涨了、哦，我还不知道偷偷拉尾盘呢。哦，近水楼台，你们那时候都这样，有网友说近水楼台宣德月。近水楼台先跳水，股价有跳水吗？根本就没有，是涨的、啊。中长线而言，那非常看好。投票这个再一根就喷出去，就有人要追了。我跟你讲，好不好？嗯、哦，这我讲的一件事情，好不好？好，这我一直讲。好，那除了这以外，我们来看一下啊、哦。所以我讲的是股票，我也讲啊。当然，现我自己讲生技股，我真的看到这种涨法，合一啊，什么中天涨法。我心里也好，也痒痒的，我说实话。可是我自己知道这个，我现在进场是不对的，好不好？我自己跟大家讲，那我也不想要特别攻击谁，我觉得我的看法而已、啊。有时候我看比较惨、okay. 因为他什么时候，因为他拉回，有时候涨停变跌停的时候，他可能是瞬间的事情，嗯，可能是你妈出清的事情。哦、那既然这样子，我不如把风险跟你讲。我说某某分析师有人做生技股很厉害，可是问题是你绝对不要听信那些网络素人，你连背景都不知道，照片都不知道，你连他做什么都不知道，你就相信他。你一定会损失惨重。好、我老实跟你讲，好、他没有这么好的一件事情，到最后很明显的很容易就会出货给你，这是在屡试不爽。我讲这故事，我就跟大家讲，我讲的是风险，好不好？你要就找对的分析师，自己也不建议去做，好不好？还有，今天有什么股票？6269的一个台骏吧，对不对？主导播那个还剩几秒，哦，赶快。剩半分钟，中华财经台还剩半分钟 ，YouTube 还剩七分半，很紧张、前面的影片都一样、今天这个火箭喷出，它一直绕出来，一直火箭喷出，就冲出很多，它一直冲出来很多，很不太好看，可是喷太凶，你懂不懂？所以国巨也是一样，国巨怎么喷呢？我会说站稳11000点，它喷的哦，它已经到等很久，等到我快疯了哈、哦，懂没有哈、哦？可你看到有没有弱势？它其实没弱势，它就在区间整理平台哦。是，国巨跌也是我等的快疯了哈、哦嗯。可是我跟大家准备，它准备发，也准备好疯哦，喷出的疯的那个发疯法，好不好？国巨跟华新科，我们选股票很多股票，那包含什么反求诸己，今天表现不错，雪中送炭表现不错，我觉得你好好把握住，好不好？那中华台积电的投资朋友，欢迎来电洽询，好不好？这边啊，来0806688085哈，那投资朋友再拜拜，好不好？那接下来继续，我每天分两段哦，人格分裂的，不要这么可爱哦，好不好？好，然后继续要跟大家讲，好不好？所以我们继续讲一下股票，好不好？好，那讲一下啊，机体稍微有讲一下啊，好、没有？好，那我再强调一件事，有些股票我都出掉了，好没有？不要再讲我，有些人不要再讲我，我同业卖个公啊，股票很多，我进出算很少的人，好不好？这个有些话再麻烦一下，好不好？那我就说，管你有些股票只是说旧会员的股票，我还是要得追踪嘛，我的个性是这样子，好吧？那新会员有时候你还是要新的股票，那没办法，不然每天都啊，董事长你都讲一样的股票，谁来参加我们行列？好不好？这我讲，可是我尽量就是新旧都要照顾到，我的个性是这样子，好不好？好，来，我来跟大家讲，来，这个你看不出来，关于要准备突破了吗？很简单吧？如果真的突破了，就往前破高点了。对，机体会学我、嗯，我跟你讲，你相信我，不论是机体，
不论是被动元件到下半年都缺货，他们看不清楚，我看清楚、哦、我再讲一次，我再讲一次，我再讲一次，我给你一个结论，因为新冠病毒的关系，是因为这个病毒的特性，天生的特性，跟那个艾滋病的病毒那不太一样，它天生病毒的特性就是你很容易简单的分离病毒，然后综合抗体， okay. 你是非常简单的。哦，虽然你很容易分综合抗体，你容易观察到这些病毒的现象，你很容易，所以你就很容易研发疫苗。嗯、你听不懂的是，就是它很简单研发疫苗，已经人家最专家的研究人员已经告诉你，福奇博士告诉你，有一种以上的疫苗，至少一种以上的疫苗可以发生的，可以大量产造、okay. 产制，你就不要紧张。好，这也是我对生技股，我觉得我稍微停看停。可是它在这个过程中，可能大家会有梦最美，希望相随，所以它就一直拉，一直拉，一直拉，它资金行情嘛、啊，所以我会跟大家讲。可是。这个，因为这个关系啊，你生技股你要做，我觉得到时候它确定消息出来，它还会有一个影响。可是我跟你讲，不论怎么样，对大盘绝对是好事。好，我那时候说四大利空，只有我说四大利空是四大皆空，幻影而已，那假的、嗯、假的利空。我说四大利空，港版国安法有没有做？川普为了选举不敢做吗？是不是？还有什么？还有就是说中美贸易战要打，不打啦。连什么华为就要跟他一起制定5G的，我快笑死了。美国要跟华为一起制定5G的，你看这是不是假的利空？嗯，是不是大借口幻影嘛？港版国安法，那个中美贸易战打假的，嗯，抗议运动哦，黑人的抗议运动，哦，对、欸，这个也是假的利空嘛，也没有研究，也没有影响到嘛，这些东西我都讲在前面嘛。二次疫情有没有？没有啊，嗯、每个人探讨啊，今天拉起来，今天涨200多点，涨真的啦，好不好？这是涨真的，好不好？所以我投资没有跌，哦，应该是说利空是假的。涨是涨真的，我一直跟大家讲，好不好？ Okay, 这个是金融海啸吗？是金融好笑，我一直跟大家讲，无限 QE， 无限 QE 有没有讲过？有啊，人民没有错，所以你不要投资票，你投资票，你不要一直画面给我，你不要愤世嫉俗，投资票啊，这个这一次运气好了，可是我都讲在前面了，嗯，要买债哎、欸，然后要基础建设一兆不多啦，一兆就是半个台湾半个台股市值啊，好，半个把鸿海台积电全部加一加啦，台股市值才6-9兆啦，呵呵，懂没有？人家一兆很多啦，30兆，1兆美金，30兆台币耶，对不对？嗯，哦，对，这个很夸张哈，所以很多股票也要喷的哈，管理这些东西要喷的。然后我们反求诸己，今天也表现不错，好不好？雪中送炭，今天涨半根涨停板哦，对哦，一度涨半根涨停板，真的是雪中送炭。嗯，哦、啊，金砖四国也不错。投资啊，你最近都不跟我讲什么东西，我就是不讲。之前每次讲的以后都喷出去，会员都抗议。我现在慢慢买，慢慢买，慢慢买，买到。妈呀！就是12000点的时候喷出去的，国产的股票都喷的，都香喷喷，都整个喷出去，火箭是喷出了。然后等到火箭准备迈向12682的时候，你说：“哎呀，头长，你真的讲的是对的，对哦，是飞向那个星球，你讲的是对的，飞到外太空去，那怎么办？”你就觉得哇，头长，你一切就预告在前面，这些东西我都讲好几遍了。头长，那你还有四海游龙的故事要跟我们说吗？哦，对，还有个故事。对，四海游龙的故事啦，好不好？好，那我好再讲一下。还有时间吗？好，宣德，我先讲一下啊、哦。先讲讲啊，对，还有个股票，你看、啊、万虹，同志们，没有人分析是像我这样，应该说有啦，只是比较少了。哎、欸，我股票跌照讲哎、欸，我股票跌照讲哎、欸，哦，所以我这个人都是正面迎击、正面迎战的哦，所以我的有做的事，我就承认；没做的事就没有、嗯、哦，就是这样子，就不能乱扯到我身上。你看我这宣万虹不行的时候，我照讲了，你看今天拉起来了，证明什么？这是 switch 的关系，真的卖得不错啊。顶、哦、多你说它不涨，你说大跌也没办法，因为什么？因为这一次就是万般利空不敌资金宽松嘛。哦，其实这个就是这样子，好不好？所以其实，在资金宽松的行情都是雨露均沾，只是什么时候淋到台北市，什么时候淋到高雄市而已，就差别在这边而已，好不好？现在先淋到生技股，好不好？哦，都更大，可是，一场及时雨会来得又大又凶猛。而且会来的很久很久，好不好？倾盆大雨，好不好？记住这个东西。那最后你刚才问我什么东西？问那个四海游龙，好，他们好，四海游龙故事，我知道，聪明，你知道吗？在1988年的时候，好像这附近那时候有四海游龙创办人哦、喔。那时候有举行了一个无壳运动。莉莉好像还没出生，是不是？我还没出生。欸、不是，我这时候很 Yuki 哈、喔、，Yuki 哈、喔、，You， 我可以说自己很年轻，好、嗯，还没有。无壳运动创办人，哇，那时候哇，住在那个直接住在中央东路的马路上，因为抗议有钱人都可以买房子，他们买不起，哦、一辈子跟不上那个房价。抗议了以后，有没有差？完全没有变。你房价有下来吗、嗯？这几年有听过房地产崩盘过吗？你有听过真的崩盘过吗？崩了一下马上拉起来，霎时跌一下下马上拉起来。我要跟大家讲是说，四海游龙创办人，你在这边抗议，哇，我买不起房，哇，这世界上不公不义。不公平，你抗议，
你想台股为什么就是一直涨？奇怪，如果基本面研究，我跟你讲，那你基本面研究不够透彻。你一直每天讲不公平、不公不义，那又怎么样？股市就是往上去，房价就往上涨，我们得要接受事实啊！四海游龙创办人接受事实啊！人家创办四海游龙啊，四海游龙我们听过郭贴的啊，八方云集嘛，来个四海游龙嘛，好、哦、那个对称四海游龙，然后呢，人家赚了好几亿，然后买房子去了，嗯，人家街头运动搞一搞，还是认清楚事实嘛。所以你去想想看，你要不要去接受这事实？台股就是一路喷一路喷，喷到12682，你要怎么办嘛？接受事实。这才是你通往财富的正确道路，正确道路。好，所以这个故事听起来告诉说，哎，人家抗议啊，哇，觉得我买不起房子，最后还不认清楚事实，这就是很实际的故事啊，这就是人生实际的故事。所以你与其在觉得不公不义，你不如接受事实，好好努力。你不论是好好努力工作赚钱，或好好努力从股市赚钱，看你要做什么选择。可是不要一直怨天尤人，觉得这股市不公平啊，没有不公平。这都是大家的选择，这也是我的选择，越早面对越好，越早面对好不好？股市有送分题、嗯、只是你不愿意去，有明明送分题你不愿意去填这个名字而已啊，不然它真的是送分题，很简单好不好？所以想清楚了，欢迎来电洽询0800668085，今天涨200多点，长下影线白点就是买点，全台湾我第一个预告，3月19号823点是今年台股最低点，我还事前预告，我当天还在这预告，所以想看你要找分析师，很多股票喷出去了，宣德也要准备喷出去，台湾50最牛皮，台积电都从低档涨了30%，谁说做牛皮股不能赚大钱？去想看你要找分析师，想清楚的话加我们 LINE 加我们 Telegram， 不能对我说一切一切，我预告前面，谢谢各位。利空是假的，上涨是真的，不要再错过买点，欢迎拨打我们的专线0800668085，拜拜。如果觉得我们影片很有趣的，觉得有深度的，还蛮准确的，欢迎按上我们的影片，订阅我们的影片，按小铃铛，记得按全部接收，还要加我们的 LINE 以及加我们的 Telegram， 我们的 LINE 跟 Telegram 都是全台湾最大的一个财经频道哦，谢谢各位。摩尔证券投顾0800668085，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